呀？我最近的身体特别不好，所以吃点水果补充补充维生素。我知道为什么，因为现在我们羊村的环境越来越不好了，所以大家的体质都下降了呢。可是懒羊羊，我以前我小的时候我们羊村的环境可好了，现在想想确实是连树都变得少了。是的呢，因为在城市里面都在建大楼，好高好高的大楼呢，所以现在的绿化面积越来越少了。大楼我没有见过。你有见过吗？它长什么样子？我懒洋洋，有点想去看一看。那不如我们今天就一起出去吧。就是你不许告诉村长哦，我们两个偷偷的出去看一看大楼。好，快走吧。干嘛呢？快点儿！哎呀，你们几个，天天让你们在山上伐个墓，连两头熊都搞不定。今天就让你们在这儿好好的给我干活，再偷懒。那个油罐车过来，往前。你笨蛋，停！前面那个人看起来好凶啊。他可能因为某些事情不开心吧。不过，我们这么好，他一定不会这样对我们的。我们过去打个招呼吧。嗨，你好，我是美羊羊。我是懒羊羊。都谁呀谁呀？切，你别去！哼，天天的，两头熊还不够闹心的，又来两只羊。一边玩去。他果然好凶啊。没关系，那我们离他远一点，我们藏起来看好不好？哪里可以藏呢？我们来找一找。找到了啦。哇，这里的视线还真好呢。你就是你，沙子呢，水泥呢，给我动作快点，快。好，铲沙子。他们铲沙子干什么？我们接着往下看吧。铲沙子应该是可以做成水泥的。加一些水，它就可以产生变化呢，特别神奇的。我们先不要说话，我们先看一看。好。滴滴滴滴。哎呀，哎，快点卸水泥。行了，好了，你往前面走。来，吊车，把这个水泥给弄上去。哎，骑，走。哇，这个东西好厉害啊！那么沉的水泥都吊得上去哦。是的呢，这个是吊车，它可以吊非常非常重的东西的呢。厉害。哎呀，今天真是劳累的一天呐。天也不早了。行了，今天都休息吧，明天还要上山伐木，要对付那个熊大和熊二。你们都给我想想好办法，明天怎么对付他们，听到了吗？听到了。行，各自回去歇息吧。熊大熊二。是不是上次来我们羊村的那个呢？应该就是他们两个了。那怎么办啊？我看呢，事不宜迟，不如我们赶快去告诉他们吧。行，我们赶快走。嘿，走。那小朋友们，在本期的节目中呢，美羊羊和懒羊羊带我们到工地走了一大圈。那在这里呢，我们竟然还碰到了光头强。光头强在节目结束的时候呢，说第二天要想好办法
对付我们的熊大和熊二。那小朋友们，你们想不想知道故事的结果是怎么样的呢？那熊大熊二又使出了什么样的办法才能化解这样的一个局面呢？那小朋友们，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的话呢，要记得关注我们哦。当然啦，我们还有另外一档是月月姐姐和小兰姐姐一起主持的玩玩具玩游戏的一档节目，名字叫做玩具对对碰，那里的节目非常非常的好玩哦。那以上就是我们本期的节目啦，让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